たねまたね新罐头，新罐头，突然想到就改了，改了很久，只是要等到礼拜五，所以我已经忘记我有改了这件事。谢谢抽了奖的礼物，Hello。安安，谢谢海豚的礼物，谢谢大家的礼物。感觉好久不见，我也觉得好久不见，觉得好久没有开直播，隔了四天就觉得，好像很久。嗨嗨，草莓酱。一日不见如隔三秋，很想你，谢谢大家，大家明明就没有想我，真的好久，谢谢坤坤的新之冠。哈喽塔瓦哥，衣服是大狗，对，一哭啦，我还没有在直播上穿过。有吗？快乐相思里，看到早饭店的影片，人多的时候真的像战场，真的是超多人的，而且很多学生，我很怕遇到我同学，但是我真的遇到我同学，我国中同学。好啥 ？Hello Hello， 晚安晚安 ，Hello 何恩，如何？二期生已经播了一个礼拜，还没一个礼拜，五天生，还是照片是没见面的解药。对，其实我说好就是没有想法，自动出现在你好脑海中。谢谢幸运事业场。现在可以报名吗？现在没有甄选呢，你可能要等，再等一阵子。谢谢咸鱼的玫瑰，谢谢新人驾到。Hello 企鹅 ，Hello 企鹅，谢谢峰峰的 blah blah 的玉手，好多玉手。明天会有人去踩早餐店的点，早餐店的点也要踩哦。凌晨三点从家里走路去打工的你，我没有走路去，好不好？是坐车去。怎么可能走路去呢 ？Hello， 果树。还要去打工一天，走路是应该很远，应该很远吧？谢谢数码相机，晚上好，初次见面，初次见面，谢谢玫瑰。二期生有哪位不错，推荐一下。C 组的都不错，晚上好，谢谢乐。乐
有在早餐店，当然不是没有啊。好像突然认识了几位国树，国树是不是很喜欢齐辉？有跟二十交流过吗？有啊，我们打算这个礼拜去吃个饭，可是还没想好，还没有想好去哪。这个沙发是阿贝商家吗？感觉很像，感觉很像吗？看完发现磁场对不上，还是回来这边看。什么磁场？为什么你会这么觉得？就到处看就知道了。好像到哪里都有看到国术这个。今天看你很瘦，怎么今天看我很瘦？平常很胖是不是？谢谢祈福好运吧，谢谢张明丽的玫瑰。没有啊，你都很喜欢大家。没有啊，我没有说不能喜欢大家。谢谢再次拜个晚年的 love。你也很喜欢林矫情，都是假的。谢谢大家的礼物。第一次来 ，Hello， 喂喂喂喂，林是白色，黑色选手，林也选白色选手，因为我穿 T 恤。林去看的直播，没有去。谢谢很爱的玫瑰，康妈妈，康妈妈阿酱，谢谢真正的平安玉手，不能说喜欢。Hello 玉手，谢谢贝卡的爱的玫瑰，晚安 Skyline， 巧克力好吃吗？吃了吗？有打算吃吗？是不是不敢吃？刚不会要开始环游世界茶坊了。其实我没有很想去茶坊，因为怎么说，一去茶然后就会在楼下，就是在底下开始聊天，所以我都用其他账号进去。除了我有一次去紫竹的直播台，就是为了送礼物我才开我的账号进去，不然我没有浪花。太好只看林，康妈妈，奥西玛林果林，奥西玛林果，谢谢微微大大的玫瑰。好久没看到可爱的口气，大概被看光，当然是被看光。有啊，我从第一次第一个嗡嗡的直播我就进去看，全部都有看，谢谢，就是稍微看一下，我也没有看多久，就看一下。谢谢偷了这样的眼睛，夜当中。谢谢大声说爱你，爱你，大声说爱你。谢谢掌声鼓励，偷偷加飞都会被发现。还好我都看阿丽台，看小红还有小慧。关注，早葵关注妮妮，对不对？祖祖看五分钟就关了。不告诉关注谁？博汉吗？我就好像有齐慧跟妮妮吧。很乖，没办法，大家可以多去认识啊，反正就是粉丝就是互相帮忙，反正大家有推我就好了，我不在意，反正都推都推。谢谢吉米粥的口罩，刚刚你的脸好大，快搞搞，谢谢，看看而已。心在零嘴就好，乖乖回来，开始浪了。我相信真的喜欢的人是不会浪来浪去，还是会来看的。啊，既然要去浪，我就拦不拦你了，你就先去浪。谢谢咸鱼的真情告白，看推理，谢谢。
笑顔は世界を救う。不能大家一直按那个拜拜的键，是要现在就说拜拜是吗？马达呢？真爱，你这是佛心，佛心。没关系，反正真的喜欢的人就是会留下来啊。真的想要去浪的人，你怎么抓他都不会回来，所以啊，想要先浪的人可以先马达呢，失手在离开。完了，自然就会回家。不会跳，不会跳，留下来。看穿你们，看穿你们这些弟弟，你们这些弟弟就是跑拍拍。跟你讲，不要去，你就会去。所以我已经随便你们想干嘛就干嘛，想送他们礼物就送礼物，没关系没关系。后来很累的，很累，超累。世界上的人都会回家，没问题。谢谢胶卷，胶卷，胶卷。晚安，想浪怎么抓都不会回来。所以我说随便去就不会跑，我说随便去就是他们真的去了，我也就是他们就。谢谢阿信的乐，我顾好在这边的大家就好了。谢谢掌声鼓励。不会啊，我还是很支持大家去推一下 Sakura 组的二期生。谢谢西西的啾啾牛，啾啾啾！谢谢林一，不客气。谢谢我总，没有要浪，没有要浪，嗨嗨！谢谢萨克拉，萨克拉二级 only only 萨克拉。会履行承诺，这样很累。S S K 啊，你的小琴你也很喜欢。可以啊，可以啊，我没有。你也有小猪哎。多久有看过《三国》？有看《爱之乱》回归吗？有啊。今天是谁来着？婷你吗？然后晚上有紫竹这样，我有去看二期生的直播，然后发现就是齐慧的那个热度蛮高的，然后浪花蛮高的，然后就哦安心了，我就去其他台，去其他台，然后看一下，然后再丢礼物。谢谢新秀选票。不会啊，觉得很棒。发现很多熟面孔，放心了，我放心你们这些熟面孔。这些熟面孔很会丢礼物，大家都到处看。谢谢大家的礼物。樱花组角色什么？樱花组角色什么？我不知道哎。有吗？好像没有人帮我取。谢谢 Skyline 的新资源，我知道 Skyline 在嗡嗡台丢了第一名，偶尔看到。嘘嘘，不然大家觉得我在 Sakura 组是什么角色？他们就有什么吉祥物什么的，头头。谢谢早和真情告白，直接出感觉真的是什么都知道。我当然我默默的什么都知道，你们在背后讲我坏话就会传到我这边。可爱担当，可爱担当，我们那一组可能有点多。头脑
担当加 NC 吐槽之类的。头脑担当，其实我没有很聪明啊。之后就知道我没有很聪明，我不会怎么说，我觉得我是蛮聪明的，但是我对于尝试没有很好。尝试，谢谢 Love， 谢谢真正的 Love。都专门拍彩虹屁的，怎么会有坏话传出去呢？我怎么好像记得我那第一次看到玲玲拍的时候，然后就一直在聊什么，一直在怎么说交易吗？是吗？讯息交易，不要跟我的推讲说我在这里看直播。为什么大家都做贼心虚？谢谢海豚的 love。谢谢宽宽的的啦吧啦吧，城市那个不是要公，不是公演要用到的，对，没有尝试，就是我对于那种，比如说，我不会知道什么哪个国家最大，哪个国家最小，我不会知道哪个国家的首都，也不会知道台湾到底有哪些县。现实，但是怎么说，这是生活中的东西，我觉得我比其他人聪明。A 组表演要带卫生纸擦眼泪 ，A 组要吗？不用吧，不用啊，都就不要擦，就不要擦就好。钻研量子力学，那是什么东西？嗯，超级心疼，就是，对，就是比如说刘晓晴，其实他可能考试比我聪明，但是他不会算数学，他不会吃饭的时候他不会算账单之类的。对于早餐那个节目有什么印象深刻的地方吗？印象深刻的地方就是人超多的时候。但是阿姨又很厉害，然后人又多，厨房又小，所以我就只能站在后面，然后说就是发呆，就是发呆。创造你厉害，当吉祥物。然后呢？还有什么？其实也没有什么。谢谢枫叶。所以除了相机，小琴最常用的 APP 是计算机。我不知道他最常用的是口罩中，可是他就算用计算机他也算不出来那个账，我就不知道他在加什么，然后他算了很久，我就放弃让他算。谢谢阿尔法的樱花雨菲菲。吃到队长的荷包蛋吗？没有。他最后有接吗？我是不知道。无招胜有招的那种聪明，刚刚看镜头。装饮料其实我们本来是三个人，但是装饮料就三个人，你不觉得很好笑？还没玩什么？装饮料太多人，装饮料是真的蛮多人。好难得今天晚上人比较多，谢谢 Skyline 的 VIP 人气送你我的心，谢谢 Skyline 送我你的心，上水高峰三个人感觉合理，可是饮料其实一开始就做好，其实下面有很多就是备着的。Hello 安娜，谢谢长寿玉树，那个钟头有比练习累吗？不同的累。一个是身体累，一个是大脑累。谢谢玉手，谢谢西西。有些电视当场做的就很赶。嗯。过去找教主好哦。宣誓效忠。就是第一天是吧？先来谢罪是吧？谢谢坤坤的掌声鼓励。早餐店饮料很少现做，对，我看过的都是那种宝丽龙。
香，然后放满这样子，然后拿了就走。心累，不用谢罪。家这都现做，真的、哦？还是？可是现做的话，人都很麻烦。而且那个热的红茶真的是太烫的话，那个压封完全封不起来，就是太烫了封不起来，弄坏很多。但大家发现你宜兰早餐店有卖河粉，有哦，我家附近的也有卖河粉，外带居多，所以拿这种对，就是买早餐其实很快的一件事。但是有的比如说比较小间的那种早餐店，他就不会就是先做啊很多，因为他怕可能你做了一堆奶茶，结果人家买的都是红茶，尴尬。晚安北蓝神推。谢谢早葵的聚光灯下打 call。 没有高层但有手纹。加几场，嘿，谢谢本身那个祈福好运牌。我最近都在看，怎么说，大家都送我礼物，但是不是有很多活动吗？然后每次就去看，就是那些活动，然后看可不可以拿到什么东西。但是我发现好像都没有什么东西，那些礼物都是假的。没请你们吃，有啊，我们吃了，忘记了，很像米粉羹的东西。就是好像他煮了米粉羹，谢谢祈关关的祈福好运牌，都要氪很多金才会拿到的特效。哦，我之前看到好像忘记是什么的，好像要六十，就是等于你要送了六只火箭才会拿到的特效。我想说啊，那个还是算了好了，就是只是为了特效，我也不会每天都开。吃什么零都不会沾酱，对。不用沾酱，谢谢心心相印。明天要量体重，谢谢阿尔法的粉钻玉手。哦，为什么这个特效比较大？粉钻玉手听起来就很贵。欢迎追踪 IG， 底标都很高了，还是心智慢慢慢换。真的，他那个底标这么高，是有谁换？好，有人换得到就好。哇，大力是什么东西？要量体重，对，可以累积的星梦比较好换到。十万浪花的礼物，第一次看到下十，个十百千万十万六位数，帝王阵，帝王阵不是什么666666，谢谢阿尔法的人气卡，人气卡又出现了是吗？谢谢平安玉手。宜兰的米粉羹好像是名产，我其实不知道，但是好像是这么一回事。来宜兰吃米粉羹。IG 加油冲20000，现在15000，还没16000，15000。20000好难。一天增加20个，我就觉得很多。一天增加20个就很多了。别再说你偏心了，兄弟。谢谢人气卡，今年目标20000，到年底才20000吗？好久哦。谢谢志伟的新阶段，谢谢 Skyline 的人气卡。假如说有10个粉丝拉了
五个朋友的话，会有50个粉丝。说到 IG 的合服照的那个目标20000中间，一天两个2000-3000件以后就3000件以后，这是多久？3000件以后也太久了吧。谢谢佳子的祈福好运牌。现在有87个人在看，87个人帮我找两个朋友追踪，这样就有190快200的粉丝，快点，大家可以找两个朋友。谢谢咸鱼的 love， 谢谢口罩。87的这么刚好，对，这么就是这么刚好。老鼠会，对，我们就是要这样延伸下去，要这样。没朋友怎么办？找家人办 IG 帮他追踪，开小账追踪，开小账追踪也是可以。谢谢 love you。对啊，如果是学生的话，应该更多吧。谢谢金佑的数码相机，一个人开十只小账比较快。不要不要，我要活着的人。没关系，没有朋友就不用，没有朋友就不用。谢谢夜空 sky 的星之冠。社团账号拿来追踪，社团账号是什么？谢谢数码相机，数码相机，多几只小账，不要，我要活着的人。小账就是死，小账就是死。业绩达成有没有奖励？什么业绩？我没有业绩。开起来点爱心人类，朋友都追踪了呢。好，这是阿贝商家，你觉得呢？谢谢分享直播间，是啊，朋友追踪你，按一下追踪，然后把通知关掉吧，贴文通知关掉吧，现实动态通知关掉，这样就等于没有追踪，有没有？但是你有追踪，如果觉得很烦的话。留完言才发现已经用另外一只账号留过了，追一波。快点进来，还是会跑。谢谢胶卷。隐藏式追踪。我最近看了那个我的 IG 的什么类似分析报表之类的嘛，然后看了一下那个男女比例，然后我的是女生占21%，然后我就问其他人说你们的那个比例是怎么样，然后我就问了 Mina， 然后 Mina 跟我讲说，欸，你女伴好少哦，我好讶异哦。然后他就看了一下他，然后他只有10几%，我是觉得，我就觉得我们是不是都很少？好，熟悉步骤，什么步骤？什么步骤？笑而不语，很酷哎！我就想说，就是想要找到一个比21%再高的，我想要看我们最高的人有多高。一定不会有超过50%是女生的吧？互相取暖，我就是好奇哎。21%觉得算多，女生 Hello Vita， 好少仓鼠，奇怪。50%是女生有点懵，应该是不太可能会发生这个事情吧？没人比超20。
其实你很得意。不是啊，我觉得二十一其实好像，我也不知道算不算多，但是就好奇有没有人有二十一以上。心里一个少女，我想要有女伴。大头是小男生，二成差不多。然后我看了一下那个年龄层，大概是十八到二十几，然后三十几到三十几是最多。很多服装女性的女犯啊，哪有很多？没有很多，好不好？也才那一个啊，只能存钱去泰国。不用，不用好吗？我又没有要求你们要变性。我来穿西装。男女通杀的可爱。叫你公司的姐姐出去做。谢谢季风亮的蓝色应援帽，谢谢玫瑰。真的要穿西装，我觉得西装女生穿也可以，但是重点就是要合身，不然穿起来很不好看。就是其实只要合身，谁穿西装都好看。变性还能填女性洗衣的两种，男扮女装可以吗？可以啊，我也不是没看过。西装不合真的不用。她老公也穿。谢谢谢谢追踪，差点机票都买下去。为什么要买机票？西装穿要蛮高的，比较适合。对，服帖穿起来才好看。日本有一首 MV 穿西装真的帅酷，我一直有印象，就是他们好像都穿西装。可能是太帅了，就是自己脑补他们都穿西装。想看真的吗？真人版不是有吗？有，好像有真人版。帅断腿，谢谢阿华的财运日手。我想要多一点财运日手。他们那是军服了吧？等到都是女犯，男生就珍贵，你撑着。真人版后期少年没有吗？我怎么好像有看过？还是那是假的？看过游戏人生吗？刚刚那首是游戏人生主题曲，我有看过啊，我很喜欢游戏人生，我看过两三次。动漫剧场版好像看两次，但是动漫我也有看两次。而且是那种一天追完全部的那种看，不是那种好不容易看完几集的那种。睫毛好翘，其实今天我觉得没有很翘。谢谢彭恩的什么东西，谢谢乱晃的路人送的麦克风。Hello， 乱晃的路人，谢谢你送我麦克风。圣诞合照，对不起，谢谢你什么东西？圣诞合照，谢谢，不客气。突然，现在圣诞的事，一天一口气，厉害。没来过虚。一天一口气看完应该会很痛。不会啊。啊对了，我昨天晚上，应该说已经早上才睡觉。昨天一直在看 AKB 的 Live。也不是说看那种空杀，就是听歌啊，哈哈哈，
听歌，就是因为怎么说，我觉得我脱离 AKB 很久，所以就是去找了一些好像还不错的歌的现场。新主管，谢谢付伟新主管，关小红包没有，找谁吗？COD 昨天没有玩 COD， 很用功不错，就是怎么说？因为不是啊，一个没注意之后 ，AKB 就出了超多歌，然后就都没有听过的那种，然后就去找了一些。虽然我听的有一些可能还是旧歌，但是我还是没听过，所以就听一下。去吃巧克力。拜拜乱晃的路人，把 COD 删掉。为什么为了安装异世界把 COD 删掉？异世界档案大吗？很久没听本家新歌，本家的最新的歌不是叫什么《失恋阿里亚朵》？阿里亚朵。超大的。你说异世界档案超大，超大是？めちゃしてそうだけど。啊，多分他のメンバーと結構知ってます人と思いますけど、でもまだいっぱい知らない曲ある。吃空间怪物真的这么大哦？新歌发表还没，只有发表 title 跟收录曲的选拔什么的，但是都只有，就是都还没有出来。期待赢在当期，那就靠各位的支持了，谢谢大家。对，结果哪一天大家就真的浪走了。累积马达呢，还没马达呢。谢谢坤坤的真情告白，生日愿望，什么生日？哦，生日愿望。其实我会忘记我的生日愿望。其实去年我也忘记我许了什么，去年的新年愿望我也忘记我许了什么，今年的新年愿望我也忘记我许了。谢谢坤坤的人气卡，马达呢。记得就好。异世界1.13是1.13就算还好，你知道吗？我之前玩《龙族幻想》，好像占了快6G， 哎，是龙族吗？我记得是龙族，然后占了我6GB， 那个才叫大。我觉得1G 其实还好，希望再占一次，生日很少。哦。不知道什么时候，不知道什么时候，对，应该顶多就是 mini concert。谢谢付伟的人气卡，真的忘了，赖才是吃荣耀，只是赖可以删掉再重新下载，其实还好，赖还好。林一没问题，林一加油！谢谢星星相印。浪不浪？只是要回传。对，赖的话就是把那个照片、档案、影片，就是那个缓存删一删就差不多，聊天记录什么的。蛮快的，谢谢真心正命送的玫瑰，谢谢你真正虚伪，期待一波，期待一波。希望一定会成功。我现在的目标是我的 IG 先往上。记录都在电视机，不留记录了。
先破十万，十万也太难了吧。先破两万，我慢慢来。后面的 IG 先想办法破两万。那你从没西北，先跟大家告诉一下，我们的第二张单子现在是97万，还差3万的样子。宣传，关键就是办。你说办账号吗？没关系啊，不用特别，不用特别。我比较希望是真的，真的的人追踪，不是机器人的那种追踪。宣传二单，宣传二单，宣传二单 MV 还有3万，不是死人，好，不是死人。刚才刷跟观看数，那个真的很难刷，真的就是怎么说，自己一个人刷就没什么感觉，根本不知道有谁在刷。当时买的是空，当时是买空砖，为什么？林超可爱，谢谢西西。刚刚 mini concert 的票都买到了吗？请大家来看看 mini concert。跟你讲，第一场就是最惊喜的一场，因为是第一场。到第二场就觉得，哦，好像，对那种感觉，但是跟你讲，第一场都是最惊喜的一场。买到了，终于可以见。因为是第一场，所以最惊喜的通常都是从第一场开始惊喜，好吗？对，有买到。这张三场跟他们不一样。因为有另一梯场，然后再做明信片来宣传，然后就是西门町吧，然后就会被各种人这样无视。如果是我的话，然后就会无视。这样说有惊喜，什么惊喜？就是我说歌的惊喜啊，就是比如说我们第一次 mini concert 的时候，我们第一次 mini concert 跳什么？反正就是第一次 mini concert 的时候。就说我们跳远距离海报好了，然后下一次好像分什么 AB 之类的吧，然后 A 可能就突然跳了啾啾啾跟什么什么新型病毒天使尾巴，然后有没有超惊喜，一听到啾啾啾就哇，就是大家很惊喜，然后下一场的听到啾啾啾就哦，真的是感觉，所以第一场通常都是通常是有一个不一样你们就会超惊喜的那种。这个夕阳没惊喜，会用三眼强迫特效，直接看到哪里有口袋就塞这样子。谢谢玫瑰，先塞再说，就是那个感觉，你知道吗？虽然假如说我们每次都唱 AKB48 好了，然后突然唱了 AKB48 参见之类的，然后你们就会突然哦，然后下一次比如说隔下一场再听到 AKB 参上，你们就有温度差，所以第一场很重要，所以大家第一场很重要。怎么说？因为我们一样的歌单跳了一次，不是吗？一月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就是因为歌单是好像是完全一模一样的，然后我还是一样跳《秋秋秋》跟《远距离》，然后那时候
就比如说新型病毒跟天使尾巴比较有惊喜的感觉，然后到啾啾啾一走出来就有感受到你们那个哦还是啾啾啾的那种感觉。然后结束了之后，下一首是远距离海报，然后这时候已经没有那个了吗？没有那个了，你知道吗？因为毕竟跳了两三次，然后是第三次的第二场这样子，然后远距离海报一走出来，那个队形摆好之后，就感受到大家什么都没有的那个情绪，然后我跟雨晴就。因为我跟雨晴站在最前面那个站位嘛，然后我们就这样准备等他放音乐，然后我们两个就在内心，对不起对不起，还是一样的歌，对对，还是一样的歌，然后我们两个就真的是非常的有点尴尬，因为我感受到你们觉得哦还是远距离害怕，然后我就对还是远距离害怕。对，因为我觉得你们好像都很期待那个歌，好像不一样，结果一走出去然后发现哦还是远距离海报的那个失落感，你知道吗？我们也知道你们有点失落，但是我们没办法，我们还是要跳一下。一样又不一定同人，但是真的同人远距离海报，而且那一天有两场，所以两场同歌人同歌很距离害怕。这是两场一模一样的东西。虽然是有换了，跟在上一个有换，但是那一天没有换，那一天的两场都没有换，所以就是复制的那种感觉。但是你们好像还是姑且有一点希望下午场，晚上场的会不一样，但是没有不一样，所以我们在后台真的是非常的怎么办，他们好像很期待下一场的名单，可能位置会不太一样，但是怎么办都一样哎。对，我还记得那一次是刘晓晴当新型病毒的 center， 然后下午场结束了之后就有人传那个 DM 跟我讲说，然后好希望下午场可以看到林英的新型病毒哦，然后我就怎么办？下午还是小晴当 center， 然后我就觉得哇，有点哦不好意思，对我跳一样的，只看一场，就是没这种看一样的，对，所以对，只看一场没有失落感。翻坐的感觉，位置感觉就差很多，有吗？你们还想知道也要假装一下，听正版的口白，但是就是那一次就是没有嘛，所以就是没有嘛，就是我知道你们每次都很期待，哦，好想那什么，哦，下一次 mini concert 可以看到林一站新型病可以跳新型病毒，然后结果就没有，我从。记者会开始，然后就有人期待记者会看到林一的新型病毒，结果的记者会也没有表演，然后到后面什么 mini concert 什么的新型病毒我也没有跳，然后到一月的新型病毒我也没有跳，然后到现在我还是没有跳新型病毒，所以你们大家就一直说啊、哦，好期待下一次可以看到林一新型病毒了，结果下一次还是没有新型病毒，你们就我就真的觉得。我也不能跟你们讲什么，所以你们就只能，对，时机到了自然就会到。你们要姑且有讲一下，跟我们公司的人讲一下，那个老师我发现我好像还没有唱过新型病毒欸，然后他好像很惊讶，你不是有录过音吗？哦，对啊，我录过音，但是没有表演过新型病毒。这是小晴说的算，小晴没有说了算，真是很期待。谢谢掌声鼓励。
哭。现在掌声鼓励。我掉到13名了，可恶！隐藏版的，莫非是都市传说？只有标题说了算，都市传说，小晴说了算，挂号只有名称。期待能想象到星星没有的那一天，所以每次都要来，这样才不会错过。刚好，说不定刚好只有表演一次。之类的，谢谢没有停战线，很抱歉他没办法帮你做任何决定，而且现在什么都决定好了，现在也来不及改变。抗议，必要去，正版的口白只存在 CD 里，谢谢贝卡的看好你哦。口白行销吗？我没有很想讲口白，我以后口白就交给别人讲。要说黑腹黑的话比较适合。腹黑的是什么呢？绝对不可能的啦，虽然是这么说，但还是不会喜欢上你们的。谢谢欢欢的新之冠，必须把把跟不然一定没去的那场就出了。什么？谢谢看好你哦。台下一阵突袭，好不容易有机会表演了，结果还是没有讲这样子。重点好像怪怪的，他那个，他在说要等那个，我的那个结果。哇、哦，喊不出来的那种。谢谢卡哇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大家都准备好了要喊的，结果发现，好像哪里怪怪的。就会不会突然有一只荧光棒，然后丢到台上之类的？跟说好的不一样，很多粉丝喷妆，喷妆。Hello， 道明，掉到地上比较可爱。官方上来，王健有点贵。谢谢阿奇拉的麦克风。新型病毒相声，官方 QQ， 官方也是要钱买的。期待了那么久，你给我看这个，真的是这样。我在看到什么东西？不好意思，看不到留言，王健很贵，不要乱丢。王健蛮贵的，我在日本很想买。米鲁库塔，卡
看毛认人是吗？看毛就可以认出来。看，好久没看到牛奶糖，今天是我在阿北上家的第三天吧，需要自主管理，每天看14次。好久不见了，好怀念。看毛认猫，住一个礼拜也没有要住一个礼拜。东西搬过去也搬你走的，我才没有搬过来，好不好？阿妹ちゃん元気元気です。元気ですね。阿妹さん是林一在台北小屋，没有，我只是就是他说他有空才来的，好不好？来常住，然后就不走，这样赖在这里不走。他想表示我要收房租。有阿想手作骑士吗？没有哎、欸。谢谢朱莉安的祈福好运牌。距离进入前十差2000，放弃。月の失恋ありがとう，还没出哎、欸，是几号？几号出啊？3月吗？他们头发是阿里桑绑的，不是哎、欸，是我刚刚想说放假，因为我觉得怎么说直发有点，而且很容易曝光，所以就放弃。早餐店真的很疯狂，早餐店很疯狂。谢谢北门神锥的 kiss 啾啾。辫子好厚，头发很多。花生的玫瑰，吃饱了吗？4点的时候吃过。谢谢早葵的喝牛奶，谢谢香槟哈，香槟。阿贝桑在做啥？他出门了，谢谢香槟。谢谢 Skyline 的带你去流浪。哦，是不是大家说？谢谢 Skyline 的带你去流浪。怎么办？你这样没有进去，我会很不好意思。有，谢谢 Skyline 的带你去流浪。01大车队，大车队是骑脚踏车的是吗？零一的大车队是骑脚踏车。我们很节省，我们不排废气，我们骑脚踏车。谢谢追踪主播，突然多了很多。牛奶糖倒是跑来跑去，对，节能减碳，对他骑脚踏车就好。有林一来讲，他在做什么？
关了，这么快？兴奋，他六点就开了。哦，欢迎追踪 IG， 请大家抢红包可以顺手去 IG 追踪一下吗？直接说，手机要没电，随时要跟你说拜拜。好吧，你没有地方可以充电吗？谢谢峰峰的平安玉手，牛肉糖逛大街，他在奔跑做运动。谢谢发一组 ，Hello， 酷奖在那里，谢谢飞鸿的新资源。开始玩我的口罩，拒绝玩我的口罩。看边从那边看你直播是对的，为什么？可是边充电边看直播不是很伤电池？因为直播超耗电的。谢谢掌声鼓励，谢谢小跟班跟爱哦，谢谢追踪主播，可是我希望是浪，希望是 IG， 我希望是 IG， 看你直播前手机是吧？要一直充着，不然会没电。谢谢西西的看好你哦。今天几号？今天20。今天21号吗？对，吧。欢迎追踪 IG， 可以搜寻林雨欣就找得到我的 IG。拜托追的 IG， 虽然就是废话，对。21号快开学了，真的剩4天，怎么过得这么快？谢谢今天也卡哇伊又卡哇伊，开学卡起来拒绝。谢谢早回的胜利一首，你寒假作业写完了吗？我就说我根本不知道我们有什么寒假作业，有取消吗？不知道哎，我直接跟学校、跟同学的联络已经断。完全没有联络，完全不知道学校的事情。没有寒假作业，天天量体温，真的哦。因为怎么说，我们班群不用 LINE 啊，我们班群用 FB， 但是我不用 FB， 所以就是不会点进去看，所以我根本不知道班群发生什么事情。班群群组有啊，可是他们就不喜欢用 LINE 啊。他很喜欢用那种 message， 可是怎么说 message 他就是不喜欢用，被理由不是。Hello， 馅饼，嗨，谢谢燕婷的应用口罩跟掌声鼓励 ，Hello love。传讯息问好朋友开学的想法，我只知道25号要开学，对，然后就不知道了，应该就是把课本带回去，应该就差不多了吧，都在吵架，
バナナやイヨエヨグルトのホールケーキは何と溶けそう。谢谢宽宽的带去流浪，我要去流浪，不去不行，不能去流浪，我要回到学校，我要上大学，大学什么？可恶！谢谢博涵的口罩，放学校的防疫消息，我只有最后一次看的时候是宣布，开学延后。我就没有在注意后面发生了什么事。流浪起来，想流浪，流浪去哪里？是他妈居然插着电充，还是来不及惨烈？惨烈应该可以吧？有充着应该就不至于到关机。现在 Skyline 的预售，去流浪，大家一起去流浪。哈罗汉荣，本来呀一有哎呦咕噜咚，流浪在 Google Map 上，一直可爱，谢谢。是，西南吗？在阿布家都会干嘛？睡到自然醒，然后。然后看 YouTube 玩游戏叫外送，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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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命の証し Blessing for your birthday Blessing for your everyday Forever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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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然后我睡到12点，睡到1点起来。今天也6点睡，哈哈。我最近不是4点，我其实觉得哦4点好晚哦。然后昨天哇6点好晚啊，对，已经2点我就觉得哦，今天熬夜好久，然后熬夜到4点之后我就哦4点好像太久了，然后哦6点怎么办6点的那种感觉，作息不正常也不太好。那应该好转吗？作息崩坏，真的是崩坏爆。但是我明天要早起，明天要早起呢。好像看不出来熬夜，一脸熬夜脸是吗？从根本开始。啊，那是根本，莫名其妙就早起，真的。现在早开学怎么回得来？早开学就是啊，不想起床，然后就被我妈拉去穿制服，然后就被拉去楼下，然后就会出门。我就这样晃到楼下，晃到厕所，然后晃着穿鞋子，然后走出去。开学就只是换趴在桌上睡，对，开学就只是换到学校睡。现在傲娇的 kid 就是有魂无体。我感觉今天心情不错，因为觉得好久没有直播，好久没有直播，所以很开心。
学生上课睡觉不会叫啊？会叫啊，所以我上课不会睡觉，因为我们怕被老师叫。レジの手、レジの手なんですか？綺麗だな。普通、ちょっと悪いです。耶，二一大树的枫叶，四高中对，计算机。国中时太累，站着都能睡，不然睡着都会马上被老师看到。我都直接这样，直接张开，我直接放弃爬起来，我就先。被班长敲桌子，闭眼三下，不然就是这样写一下，写到后面就已经，然后再起来，我还想说发生什么事情，我到后面都变这样睡。之后怎么睡？头发很长，你就这样，把它靠在那个椅子，然后这样，然后拉着，然后你就不会掉下去，就拉着，然后你就可以这样睡。就是不会下去，就是它就卡住了，所以你就可以这样睡。我就这样睡。全班都是趴着，然后假装我活着。我还活着，我又在做笔记，可是我在睡觉。是我在闭目养神，放上来但是不会啊，这样，我在上课，很好。他这样当作我还醒着一样，被人踢到桌子才干，真的会午休的时候，然后就就装没事，继续睡。催眠自己，真的是催眠的。あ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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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です。我拿下楼梯彩虹，对，不然就是走到水里，然后就是掉在水里。这还是真的用功，老师都觉得我很用功，老师都觉得我很上课很认真。对啊，因为我觉得我觉得我算蛮乖，因为我至少不会老师一进来我就先趴着睡，老师。上到一半，老师我要去厕所，老师我可以出去装个水吗？老师我不舒服，然后滑手机。我从小到大，我没有上课去上厕所过，从来没有上课离开教室，就是就觉得很尴尬。想坐走到最后一排去，可以出去走走吗？走去哪里？上课才说要去厕所，我就想说，为什么上课才要去厕所？是有这么膀胱这么差，是不是？自己按进去。我去二楼，真抱歉。我们的老那个
各科老师就会开始碎碎念，你们班真的很爱上课，一直去厕所，那很不像学生什么的。他就开始上课碎碎念，然后就没有在上课，就是变成在碎碎念我们的同学这样子。舒服的很夸张。上课不会去上厕所，因为从第一堂睡到吃饭。上课不会上不完吗？我有一个我们的商概老师非常的有趣，就是他讲话很大声，然后他很常开始聊天，他很常开始聊他的话，然后就会上不完。然后他可能一节课大概上了两页，然后我们就想说他为什么上这么慢，然后他每次都说不行，大家我们已经上不来了，我要赶课。然后讲到一半之后他就开始聊天，然后我们同学就会，他不是说他要赶课，他现在又在聊天，然后他老师聊到一半之后他就会意识到啊，他现在在聊天，他就说不行，我要继续上课了，不然我们真的上不完。然后同学就会就是怎么说，我们同学就会跟他讲说，老师你不能讲一半，你要把故事讲完你才能继续上课。所以就是他如果一聊然后没有聊完的话，同学就会要求他要聊完，所以我们同学也很坏。所以我们都没有听他上课，我直接放弃听他上课，因为他实在上太慢了。这一组才是最悲剧。想起之前说的那个爱搭讪的同学，跟老婆打架。不想听故事，只是不想。谢谢杰的胶卷。谢谢博爱的奇运好运牌。我们高中是老是上慢上太烂，都会回着五十，很坏。想买宵夜不知道吃啥，吃啥？吃什么都可以吃啊！哈哈哈。我的话，肚子饿就会买饮料来。因为喝了就饱了，喝了就饱。谢谢找鬼的怦然心动。要聊什么呢？大家有什么想聊？也没有什么。那个选择困难的你的错，肚子饿买饮料，就是怕吃太多，所以买饮料填饱肚子，懂吗？就是你不觉得饮料喝了一口你就饱了？打工怎么样？还不错啊，很有趣，只是可能因为真的太忙了，然后加上真的太忙了，然后。位置有点挤，所以我们其实也没有做到什么早餐，就只是帮忙装东西。要喝的很快就饿了，是吗？会胃就是觉得好像很饱。看镜头的特写好可爱，珍珠双倍。不会，我不会叫装，我不会。要求双倍，班上有疯狂粉丝吗？是没，应该是有，但是怎么说，我不喜欢，所以他们不会表现出来。
福利社的饮料种类很多，但选择困难。对，所以我从根本就不喜欢走进去福利社。其他时间感觉都在飘。对 ，Hello 证人。不敢直接聊，就是怕被打，怕被封锁，怕被讨厌，怕被拉黑名单。我很会拉人家黑名单，就是挤到不行，真的挤到不行。我一说就是买便当的时候会很多人，然后就不想走进去。因为我常会订便当，不会，我们从新生训练结束之后。开学一个礼拜之后就不定了，因为每次去拿便当的人都会忘记，所以等你拿回来之后就没时间吃。兴趣是拉黑，兴趣是拉黑，学校 OK。不订便当的话都自己带，都自己带，但是不是正常的便当。我永远不是吃什么正常的东西，随便乱吃。谢谢初心者徽章，喜欢吃便当，不喜欢还好，只是不好吃。便当的人会忘记什么？因为那个拿便当，其实那时候是用值日生轮，但是。每天的值日生都会忘记他是值日生，然后他就会忘记他今天要拿便当，然后他就会忘记大家的便当。谢谢幸运四叶草。台湾の学校ってみんなお弁当なの？給食？学校でお弁当売ってるの？買える？可乐果当午餐，就是水果，可乐，没有没有可乐果，水果。水果。还有什么？我已经忘记我都吃了什么。坐在位置上等便当，值日生也坐着，然后被发现之后，你怎么还没有去拿便当？然后全班就很生气。谢谢祈福好运牌。美班没有美班，好像是我们好像是那种一层楼有一个，一层楼有一个，一层楼有两个真班。自己在便当好吃泡面，我们班很多人吃泡面很香，想吃泡面，应该幻想，通常都不好吃，但是比较便宜，50块便当，全部的便当都50块。每班都有，还可以叫外送，我们学校不能叫外送。我放弃聊学校的事，突然不想聊。我还没开学，不聊学校的事。我也与学校隔离，我现在跟学校没有关联。这方面有什么？对啊，我的维力炸酱面。我拒绝聊学校的八卦。谢谢奥长的数码相机。咱们的早安是在你母校对面，我有听说过啊。是长大的对话，不是。好，行哦。最近练习有什么有趣的事吗？最近呢，我们练习的时候，
好，我们最近拍了一张照片，我们 Sakura 啊、也没有全部，反正就是 Sakura 组。然后我们拍了一个照片，就是站位的照片，就是那是我们唯一一张合照，你知道吗？唯一一张合照，然后后来就传到我们群组里，就是我们舞蹈老师帮我们拍那个站位的合照，然后传到群组，然后我们发现就是啊，照片出来的时候超晃，晃那个照机子根本不知道谁是谁的那种晃。站位合照，对，明年可能一定还会有。吃维吃干的，吃干的。睫毛好像没有。真的是天使啊，说的忘记在哪里看过。你的脸好像没有很小，好不好？最大的那种。聊什么好呢？想不到了。建造有啊，只是不想剖，因为我就觉得长得不像我，长得不像我，所以不想拍，不想发。还有什么想看的电影？什么？前几天雨林跟我说的那个什么什么什么动物园的那个，好像是韩国的。那你的情歌吗？没有哎、没有哎、唱歌好了。看电影会选有爱还是选心月？当然是选心月，因为有爱很像鬼屋。就是很破烂，不是，我说那一栋大楼很像鬼屋，因为那不是倒掉的百货公司，但是只有电影院还活着，所以我觉得那一栋很可怕，不喜欢去那边。3月27才上映。最近又知道了刘晓庆很不谨慎的一面，他连续两天掉了两样东西，虽然最后都有拿回来，反正就是他最近很常忘东忘西，可以请大家叫他谨慎一点，他真的很常掉东西，没有人救得了他。谢谢医用口罩。景观不错，多去行，抱怨小气，忘东忘西都会，他超会忘东忘西的。他前阵子掉的是帽子，然后昨天掉的是衣服，然后什么就有卡也可以掉，外套也可以掉。哈哈，三百岁的你有没有？谢谢。平常是很常出现，然后他昨天他的那个外套这边整个裂开，我想说他怎么把那件外套弄坏，然后雨林还问他说要不要帮他修。三百岁，衣服也能掉，我也觉得蛮厉害，外套也可以掉，也是蛮厉害，他不会冷吗？什么时候放假不会忘你？
手乱摆。旧的不去，新的不来。大家最近如果有听到什么有关于我的八卦，可以跟我讲讲。我想听八卦，我很好奇，我很好奇二级生的对我的印象到底是怎么样？因为我真的就是我蛮不知道，就是我觉得他们好像很觉得我很难接近的。西组最大的特色是什么？西组哦，西组就是我觉得大家蛮和乐融融，就是上课的时候，然后就是因为可能小孩子比较多。然后所以就是自然就是比较不会有那种紧张的气息，就是 不太想把气氛搞得很紧张，所以我们都希望大家可以开心的练习。是很难接近什么东西，他们很怕你们，我不知道啊。可是他们怎么说，我们在练舞的时候，然后齐慧就跳舞嘛，但是就是比如说什么伸手的，然后不小心打到我好了，然后他就会超害怕，他就会超害怕。我就想说为什么要这么害怕，我就想说他只是不小心回到，他又不是故意打我，所以我也不会怎样。但是他就打到的那瞬间，他就整个人缩起来。我想说为什么要这么害怕，我都没有怎样，我又没有怎样，但是他很害怕。所以我在想是不是所有二级生都觉得我很可怕。我明明就没有特别，还是因为我都没有去找他们，没有那种感觉，不良印象，我没有不良形象，气场太强，什么气场？我没，你看我直播都这么，直播都这么问的，直播都这么。很严厉，造谣，不要造谣。谢谢蜂蜜柠檬水。拿到英主王牌是什么意思？不是王牌，好不好？就是怎么说？他们问我，比如说紫竹问我怎么跳，我还是有教他，我也没有很不想教他，就是为什么，就是有种墙壁，你知道吗？我跟二级生有一个墙壁在 C 组，你知道吗？雨林跟小晴就有种他们都很开心的感觉，但是我就有一种墙壁的那种感觉。思雨的话是不知道，思雨可能也没有特别在意吧，但是我蛮在意为什么我有墙壁这件事情。很凶跟二级生，我没有说。反正练习的时候笑死，也没有我练习的时候很开心。喜欢你的发音，为什么？尴尬，自己太尴尬，还是我刻意？我有种想要躲的感觉，可能说不定是我自己有种往旁边去的感觉。想看迷你扣你跟小心跳，我就这有一次练习的时候，我在 Seven， 我就比较早到，所以我先去 Seven 坐，然后就吃我的早餐，然后后来进到舞蹈教室的时候，然后那个婷丽就跟我讲说，就是他就跟我讲说什么前辈早安啊，我刚刚有在 Seven 看到你，可是我不敢跟你打招呼，我就。他说看到你好像在忙，所以我不敢跟你打招呼。我想说，我也没有在忙，我就只是在滑手机，我只是在滑手机而已、啊。所以我想说，为什么这么害怕？他非常的害怕，他可能害怕他刚刚没有跟我打招呼，所以他跟我讲说他刚刚没有跟我打招呼，是吗？看到我在忙。就是滑手机而已、啊。滑手机表情很严肃，我就是普通的
我朋友这样滑手机，在 Seven 啊，他在 Seven 就是吃我的早餐，华为手机，真的很怕你。我也觉得他们为什么很怕我，可是我明明早二点钟吃饭，有啊，我们就说了要去吃饭，就是。没来看过你的直播，你懂你懂什么？二姐能叫你什么？叫我什么？前辈，他们叫谁都叫前辈啊。嘟嘴巴，什么嘟？这样，不准靠近我这样子，会把你心情。感觉搞笑，但是我觉得我没有练习的时候，我就很奇怪。好，好，吸的味，什么叫吸的味？没有，没有，好不好？他们都是姐姐，对，他们没错，他们明明就没有他，为什么这么害怕？哪天看完直播，可能就。他们叫晨晨还是叫前辈？我是不知道，应该是不知道。那其实多奇怪，就是跟小晴他们会很奇怪。就比如老师突然说什么啊，那个动作就是怎么说？重心在后脚，但是屁股不要出去，就是屁股要往前，就像 Michael Jackson 的那个样子。然后我们就学 Michael Jackson， 然后就是然后老师很开心这样子。说不定只是我们在跟老师玩耍，人家叫你一堆忘词，不是？今天教我跳，我有教他们跳，我有。资讯相谈，现在跟各位讨论我最近的烦恼，就是他们好像觉得我很可怕，还是日文流。日文念法没有，好像是叫零一是吗？我忘记了，没有，没有仔细听，反正就是我知道有前辈的两个字，但是睡了一个晚上才醒，很可怕。在叫的时候，他们可能都在冒汗，还是我叫的时候太理所当然的叫是吗？我太理所当然的，比如说乐修行什么的，非常的理所当然。教我读两个也没有啊，又没有吧？就是，嗯。就是那样，就是那样跳啊。他们在干嘛？哈哈，違ってたんだろ。没有这样讲话好吧？而且他们应该听不懂日文。欢迎来找我玩这，我以后买一件 T 恤，欢迎来找我玩这样子。笑死，会不会他们跳车的时候，你一直叫他们从头跳起？也没有啊，我根本就没有做这种事啊。你就没有做这种事啊？就是他们问我的时候就，哦，就这样子，我也不知道怎么跟他们讲，不知道怎么跟他们讲。要贴牌子是吗？我要贴牌子。以至于后背会怕。比如说像什么比如像好想见到你好了，然后他们就问怎么跳，我说，哦，要
那个什么要这样跳，不是这样这样跳什么的，然后就这样而已啊。我是先跟老师讲，我没有直接跟他们讲，就是先跟老师讲，先跟老师讲，应该是这样，这样对吧？应该不是这样吧？然后就对。然后比如说位置走错了，我也只是就是啊，在三号这样子，我也没有说你的位置在哪里这样子，我就说、啊、那个在三号这样子，我也只有讲一下说我们站在三号而已啊，我也没有跟他讲说嗯你站在那个一号那边，到幼儿园站解决一个问题。没有好不好，拜拜拜拜雪白。现在是滑手机的我以为林一多用吼的，什么意思？你那样感觉是很可怕，我那样很可怕吗？我不知道，三号刚刚不是讲过，我没有讲过，刚刚就是讲过，我只是说就是要站过去一点点，我说这是三号，压力山大真的可怕，不没有没有很可怕，好不好？站错二级生脑海中的声音，所以我不能跟他们讲说他们站错，是不是？我要自然的让他们引导到正确的位置上。我也只是问一下你现在站在几号而已啊，我只是想知道他现在站在几号。什么是一号三号吗？知道啊，就是一号二号三号这样子，就是会有几号这样子，然后就偶尔就只是说一下，就往前一点点这样子。就是要跟第一排同排这样子，也没有讲什么，也没有讲什么很可怕的话。休息的时候闹一点，这位置对，所以我没有刘晓晴跟张雨林，我就会觉得我很可怕，是吗？因为通常我们在一起的时候就会觉得好像还好，但是。少掉他们两个之外，看到我好像就是很可怕。就是假如说我们三个聚在一起，他们就会比较敢讲话，但是只有我一个人的话就不敢跟我讲话。还是其实刘晓晴一个人的时候他们也不敢跟他们讲话，但是好像也没有那个感觉啊。带着笑脸教学生，不是，不然我要臭脸跟他教什么？正常来说就是要笑着教，不是吗？我说小晴前辈很好，但你也没特别想好。今天的辛苦，谢谢。放松一下。反正只要有张雨林就不可怕。笑的比，我好像真的有比过这样吗？可以吗？可以吗？可以吗？然后他就，可以。可是怎么说？可能是太，我觉得他们可能太紧张，就是怕学不起来。所以我通常我教了一次，他们就不会再问第二次。他们教一次就会结束哎。我在想说真的懂了吗？一次就真的懂了吗？刚才说我真的没有熊熊的，没有啊，应该没有。跟雨林一样，到处亲就熟了。我才不会到处亲，好不好？不懂也不敢。
问 C 组就好，因为 AB 组更没有交流，他们可能连我是谁都不知道，所以对。他说怎么你会叫他，那你现在做一遍。我不会，好不好？到处微笑，我的 笑容看起来很像里面有奇怪的笑容，是吗？你们连我是谁都不知道，那真的蛮可怕。我没有问他们说知不知道我是谁，好不好？就没有讲。但是说不定真的不知道我是谁。唱那首什么？没有。我的笑容真的是真诚的笑，你凶不凶？啊！如果说我很凶怎么办？我真的没有，我真的没有很凶。没有吧？其实我还蛮和乐的。那天奇瑞直播好像有哭，不是好不好？不要造谣。笑了二十声，心里发寒。对不起，我以后练习都不笑，以后练习都这样。杨真是不会，高冷的感觉。谁跟你高冷？我高冷，其他高冷怎么办？你下次也哭，哭什么哭？这样更可怕，好烦啊！所以我到底要不要笑？这样如何？我这样，这样是不是更可怕？我每次早上都长这样，哈哈，我早上真的都长这样。早上都这样，早安。还是因为我讲早安的时候太低了，所以我要早安，哒哒早安这样子。人生真难。我说，因为每次早上，怎么说早上没有开场啊，所以早上自然声音就比较小。然后说前面早安，然后就早安这样子，哈哈，这个我没办法，没办法，就是一大早就这么开心嘛。那就是早安，就是回应一下就好了，我回应一下而已。早安，早安，哈哈，早安。画风会变冷静。再变一看，我没有说再变，好不好？原来是早安，原来早安是最那个的，因为早上还是因为我太早去教室，然后我一个人坐在那边，所以很可怕。好像也是蛮可怕的，如果有一个前辈坐在教室等人的话，好像蛮可怕。可是没办法，我就不要找到教室嘛，不然我就要先坐在 7， 然后晚一点再进去，是不是？坐到什么打气？没有坐到什么打。太早到，我真的会就是比如说10点好了，然后我9:30就会坐在教室，9:30就会坐在教室外面，9:30就会先坐在外面，是不是很可怕？好像蛮可怕的。就比如说讲的时候，他们8点到10点练习，然后我们10点到12点好了。然后我9:30就会出现在
舞蹈教室外面，然后他们就会看到外面有一个人坐在外面，然后我就可是我只是想说我先来这边先休息，绝对不迟到。所以怎么说，我那次在 Seven 坐很久，然后我去舞蹈教室，但是还是没有人啊，我是坐在舞蹈教室，然后我就滑手机，然后之后婷丽就上来，然后他就跟我讲说他刚刚在 Seven 看到我这件事，然后讲完之后他就又跑走了。我想说他为什么跑走，是不是在这边跟我在一起有点尴尬，所以他就跑走了。他就跑走了，对，他就跑走了。他需要找到另外一个二期，他才有办法活在那个空间。第一天来的，我没有，好吧。不是 啊，这就是我的日常啊，好可怕！太早到教室这件事很可怕，太早到，然后跟我打招呼，我又用很低沉的声音跟他们讲早安，跟他们讲嘛，我没有这么坏，好不好？跟他们讲说，我真的是。从以前就很糟糕，超有压力，我也觉得好像太早到有点压力，我也觉得好像蛮有压力的。然后前面传出另外一家，没有，好吧，我还特别做那个面壁的，我没有朝那个买东西，所以通常不会看到，所以还是可以买。前面施压二级，我没有施压二级生，我没有施压二级生，好不好？我没有施压，我没有像施雅在直播间，在直播跟成员讲说，哦，回家要好好练习，我没有这样讲话，所以应该是没有施压。なんかしてない。しないです、しないです。大丈夫です。只有是啊，是啊，是啊，根本超感。你怎么连那边都知道？一眼神自己体会。每天要好好练习，我没有讲，没有，没有。我觉得我们的二级生都很棒，我没有，就是我没有觉得他们跳不好，但是。这我觉得没有严重到需要特别讲，他们应该会好好的练习。对，开门开二级生会觉得很可爱，我觉得他们会觉得我很可怕，我觉得不管我做什么，他们都觉得很可怕，一直都很可爱。可是早上就很难，早上情绪就很难上来，早上就是。早上就是早安吃啊，没办法啊，我就是对傻笑。你现在一起生觉得你不可怕吗？一起生应该都这么吃，应该不会吧，应该不会吧。叫他们回家好好练，你应该说没练好回家。他都像死人一样的脸上爬，我没有死掉，声音怎么样？是真的蛮低啊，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拜拜拜拜，嘿，早安，可是早上就戴着口。下次说下次早点到，没有迟到就好，好不好？我没有坚持人家要早点到，在口罩上。
有需要到口罩三花。其实我跟你讲，诗雅的脸也很臭，好不好？我之前也觉得诗雅很可怕，但是诗雅其实不可怕，所以我觉得二级生应该也觉得诗雅很可怕。早上几点？我没有讲几点，好不好？那个好像很嗨，跟他打架，没办法，我没办法像刘晓晴一样一大早就这么嗨。但是他是跟宿舍一起来，所以人多就可以嗨啊。但是我一个人那么嗨，不会很奇怪吗？超奇怪。不要想着发有温泉调查。现知道现在几点了？为什么大家都觉得我好像会讲？我没有讲这种话，好吗？我只是，也只有昨天就先为了指出说，你们录完音的之类的而已啊。我也没有特别讲什么，就只是哦，你们练习结束了吗的感觉。我也没有想要说什么，我没有想要说什么，只是问一下，就是跟他们问一下。早上六点的六，问一下手机，跟他说五万，谢谢了。就只是问一下，问吃饱了没有？问一下而已啊，用行动表示。对，打个招呼，好像就是跟我在同个空间，非常的尴尬。然后就。对啊，就那样。练习结束吗？这么早就看？没有，小事小事。好威，京都人。没有讲错。还是紫竹给我他的零食的时候，然后我跟他讲的"不要"这两个字。不是啊，我是真的，我拿过了，我才跟他讲我不要的，好不好？我没有跟他真的不想拿他的东西，我就只是说我上次拿过的时候，我跟他讲说我不要啊，我就不要你给其他人，所以我不要拒绝。好，我下次先收下好吗？我下次收下。不要拒绝，不是我拿上次拿了一模一样的东西，所以我才想说就不要再拿一样的。说下来，然后偷偷给刘晓晴这样子。不是啊，就真的不想吃，就会拿。比如说他昨天。他吃剩两个什么起司的饼干，然后他说剩下两个有人要吃吗？然后他就给小晴，然后小晴吃了一个，然后说快点帮我吃一下，我就不要，可是我就不喜欢起司啊。张雨林说不要，他就没有很奇怪，我说不要就很奇怪，为什么？人的问题。张雨林说不要就不会出什么事哦，我说不要就好像很可怕。心结没有心结好不好？对，是不要。超派，人的问题，可恶，而是人的问题，太难过了。我没有，好不好？不要跟不要感觉差很多，可是没事不会拉长音啊。你不觉得拉长音很对？不会拉长音。要记得二级生，没有啊，是日常，我连谁都可以据点，我可能太习惯跟刘晓晴据点，所以这是习惯。
不要了，谢谢，不要了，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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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已经感觉就是这样声音，没有好不好？云云姐说不要，阿姐说不要，为什么？那声音比较有趣。不要拒绝，不想吃，给你们吃。就到最后还是人的问题吧，就跟艾斯一样，从第一次看到就觉得他为什么每次都脸很臭，然后大家都觉得艾斯很可怕一样。谢谢西西的戳戳你，然后就会跟西亚，西亚为什么艾斯每次都很凶？然后西亚就说啊，他就那样啊。艾子不是推起会吗？没有吗？小彗星，高就可以吃，是不是？高就可以吃，是不是？艾子其实完全不凶，哎，嗯。嗯，艾斯就说据点，突然据点，他据点我。艾斯刚刚说不要据点人家，他刚刚据点我。今天除夕第二个，不是，就是刚好记得比较清楚，好像之前有一阵子听说他好像没有要再留在 TP， 好像要支持哪个偶像团体这样子。然后好像要离开诗雅了，就突然变成小彗星，彗彗推起来，比较凶的是星，你知道很多哎、欸，流浪的频道蛮淡呢，现在群主都偷跑了，林一排情报网。不是，这人就是有听过他握手会，可能没有要去握诗雅握很多啊，所以我以为他要退这个圈子了，就突然回来。今天是为了八卦，我希望可以保护我的东西。对，诗雅不知道，诗雅不知道这件事吗？风的声音，对，而且我很少看到艾斯在我的台，他刚刚就是为了来就是造谣二级，造谣我对二级生很凶，他来出现，然后他突然消失了。第二点准没错，笔记本记八卦，其实就是看到比较特别的就会记起来。还好很低调。问主持人林英前面是不是又出来一点？不要再说什么，不然他等下他等下就造谣。最近还有什么特别？最近还有什么特别？其实没有什么特别，就是知道几个人在汪汪台一直叫人家开车。是不是都很早到？该不是腹黑形象？地下情报头子知道很多，就是对，对，而且蛮多知名粉丝。对，蛮多知名粉丝在那边等他听。第二次直播就很不一样，对，所以我说我看的是第一次。知名粉丝都在那。哎，是呀，我跟你说，成员就是这样互相分享情报。
什么都知道，什么都知道。知名粉丝都等开心，对啊。还有什么？好像也没有什么，就是情报，其实没有什么情报啊，也只是最近二期生刚开始直播，所以比较多情报而已。我只知道好像零零台会很多成员进去，然后抓滴滴之类的，好像有这一回事，还蛮多的。那时候进去看的时候，佳丽跟彩姐都在，我就觉得哦，好可怕，这个留言栏好可怕。知名粉丝，然后就会，对，韩寒抓这球，我真的是到哪都可以看到韩寒在抓弟弟，然后我到哪台都可以看到，忘记是谁了，阿贵仔，到哪都有看到阿贵仔，好像也有看到扎卡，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好像就是那些抓很严的，被抓很严的粉丝都很爱乱跑。我感觉是都不会被抓到，还遇到栗子台集合回报，还好也不是知名粉丝，潜水观察感觉更可怕。对啊，不然大家都说哎零一来查水表，我其实没有想要来查水表，我只是来逛一逛，我只是来看一下有什么好听的八卦。还好你不知名，对，安安路过，就会看到有一些粉丝就会说，哦，还好我的偶像都不来查水表，所以我可以好好看这样子。好像有听到，我记得有一个比较印象深刻，为什么我的音乐不播？我听到一个，好像是国术，我记得是国术，然后，他好像说什么其他成员查水表都还好，但是他最怕羽喵查水表的留言吗？好了，我记得这个，我也不会去，我会死守承诺，他会自己回家。都被林一当情报骂掉，好像也没有什么，偶像抓粉丝才会跑，对，爱死真的不是普通的喜欢小辉，真的不是普通的喜欢奇。你看很快就在名字上冠上了小彗星，我就觉得哦是呀，真是蛮难过的。对啊，就突然看到很多粉丝都冠上了小彗星，就想说哇。然后我最近听到一个八卦，就是我发现你们粉丝变心好像都变蛮快的，就是哦，我好像也觉得好像变蛮快的，从我改名就没有这个问题，不挂马甲是对的，八卦太多是蛮多的，很多消息。八卦里不挂就可以当弟弟，我会观察，乖乖回家。赵奎就是妮妮台嘛，然后安娜跟王子就是在玲玲台嘛，对。我发现好像彩姐比较喜欢去玲玲台抓，不知道为什么她喜欢去玲玲台抓。すごいな。对啊。
嘉义机场没有吗？嘉义机场好像有，齐慧还是妮妮对吧？连分部都知道，因为王子啊，对啊，因为王子很喜欢玲玲啊，然后才子就，才子就不开心啊，偷偷看不了，如数家珍，还好的不乱跑，公开出现，为了过任务，掌握的太详细了。就是对八卦这件事记得很清楚。谢谢玉安的蜂蜜柠檬水，这是我的乐趣，生活乐趣，就是看粉丝之间有什么八卦可以看。天天开就不会跑。今天还说要去波海，只要跟他报备就能去。消息通，粉丝的八卦，知道粉丝的八卦，我只知道阿潘台很多什么可以吃的配料什么的，什么很多神奇的名字啊。关于你的八卦，关于小艺的八卦，小艺不就是上传 YouTube 直播档，然后剪影片，然后去小琴那里入肉。今天看到姐，今天看到九点了。Top 三是在 Top 三什么东西？哎，王子出现了，突然出现了，加班咯，没有，只是本周八卦 top 三，可是王子没有在怕的啊，被彩杰抓这么久了，他还是在领云台，死守，是不是从？好像从初披露哦，从 mini concert 那一天开始，王子就认真变成玲玲的饭了，不是吗？然后彩杰就开始捕捉王子行动。S A K R 永不灭，以后每周第一直播都来总结八卦，好，不要总结我的八卦好不好？是你的错，不行，你要就是对彩杰忠诚。你看人家都那么在意你，只抓你一个，有没有只抓你一个？都抓，都抓。你情报单的部分，下周汇报一，持续收集八卦，真的是，对，大家可以通报，没有不一定会讲，我只是想到再讲一下。关于握手会的八卦吗？比如说二习生直播一结束之后，然后就有人说，哦 ，B 部的握手会满部了，怎么办？不能填握手券了，不然就是哦，怎么办？买不到 CD， 不能填二习生的握手券了。说 CD 哪里买哇？填二习生的握手券这样子。之类的，就是讨论买不到 CD 握二手券，握二期生的，对，二度属性，我没有讲谁啊，对啊，我还帮你们回报公司说。现在粉丝都在讲说，现在买不到 CD 握二期生，怎么办？他们说，然后就跟我讲说，对啊，我发现你们粉丝变心都蛮快，我就对，哪里还有 CD？ 我不会不知道哪里有 CD， 所以买不到是吗？还要看第二次，
二级生 B 是某人的锅，然后大家都在说啊 B 不买了怎么办，我想要甜嗡嗡的肉什么之类的，现在填不到二级生。BCD 部谁是谁搞不清楚， B 部好像是嗡嗡跟嘉安是吗，然后 AC 组忘记了，顶多只有武汉跟你会被认错的八卦，好像也是，应该是卢卡，卢卡跟玲玲是同一部之前为什么会时间卡到去日本没买，现在要买买不到。想听你，但很快就满播了，还好有加开，谢谢二姨大叔。日本干爹今天的伤害，不会啦，他有拿到两包巧克力，虽然我的笑脸是毁容了，是不是？但是没关系，可以吃就好。可以吃就好了，虽然是有点难过，我也不知道是谁帮我包的，但是他就毁容了，我也不知道就是会毁容啊。最重要的笑脸，对，可恶，画的手这么抖，然后画了那个笑脸，结果竟然坏掉，尴尬，尴尬一波。应该用盒子装的。对 ，Hello 果树，为什么大家都？刚刚被我爆料的都来，为什么？哦，嘿，应该用盒子装的。国树来，听说你的资源瞬间被公开，不是啊？国树不是说什么？没有，他说他全部都喜欢。互通有无，有八卦人都过来。笑脸不见得真的很可惜，真的很可惜。可以爆料，我没有爆料，我只是说他自己说什么，他只怕被鱼喵抓到去别台。为什么是只怕被鱼喵抓到？萌细胞的心智段在哪里？知名粉丝要来集合，说出事实，没关系，没有秘密。不是鱼喵，现在鱼喵开奶他还来。收了空，没有收了空。现在有开哦，是怕被小弟你记错，没有，我记得的是鱼喵，而且是鱼喵。你说小弟哦，小弟，他又没有，他已经不管你了，不是吗？你自己说小弟已经不管你了，对。谢谢新之冠，谢谢新之冠。鱼喵开来才不能来抓。点左上角活动找星梦计划，谢谢品鱼的星之冠，谢谢星之冠。为什么是三？耶！因为我不管你会很难过。DC 法，不要记忆力这么好好吗？居然埋伏 DC 吗？啊 ，DC 不就是每个成员都有在看，每天就看你们 take 例子 ，take 羽苗 ，take 阿潘，蔡介也可以 take 一下，全世界都有在看吗？知道有 DC 的人都会看，跟韩寒忏悔，哦，你说韩寒的那个吗？哦，有啊，蛮多人在那边忏悔。蔡姐，我真的对你是真心的，我真的没有想要。真的，蔡姐，我真的是对你是真心。大家都在吃，真的是蛮有趣的，蛮有趣的。每天都有人在跪。对的。陈志雅不会用 DC， 这呢你要问他。就算他不会用，我们也是有其他人会用，会告知嘛，知道其他人的八卦，就是跟其他人讲。他老人不懂，他就会滑手机了。
假装你们没看到演得很辛苦，对，你们每天都在上演粉丝的 CP 剧。谢谢新之冠，谢谢奥长 kiss 啾啾，每天都有 CP 大战这样子，粉丝之间的 CP 大战，然后每天都在跟天天吵架这样子。就是优质的我有什么好怕的啊，没有什么好怕的啊，那我要先来念个排名。念个排名。知道你们会看更要乱讲话，国术最爱乱讲话。第十名是阿奇拉。第九名是傅伟哥，第八名是乱晃的路人，第七名是玉安，谢谢玉安。第六名是坤坤，第五名是偷肉酱，第四名是西西，谢谢西西哇。第三名是早葵，谢谢早葵。第二名是阿尔法，谢谢阿尔法，谢谢阿尔法。嗨，第一名是 Skyline， 谢谢 Skyline， 呼，谢谢林一辛苦了，不辛苦啊，我很开心可以讨论你们的，没事，啊，对，谢谢新之冠，你是行为艺术制造效果的，谢谢国术制造效果，谢谢博翰的新之冠。喜欢讨论八卦，喜欢讨论，默默的讨论，讲八卦特别开心，最喜欢讲八卦了。谢谢大家的心之冠，心之冠，万福金安。对啊，粉丝的现实动态什么的也可以看，所以你不要施压你家小慧。好，我帮你跟施压讲一下，不要施压你家的小慧。谢谢傅伟的心之冠，谢谢 Skyline 的星座，谢谢阿华的 Love， 不过像我做过头的感觉自己就会被绑上火星柱，被谁绑上，被粉丝，先被粉丝绑上，再被成员讨厌这样子。制造一下艺术效果，谢谢爱思口罩。好，我不说什么都不说，施压别人。谢谢花生的掌声鼓励，天天退位，被你们讨厌比较有可能。这边在施压谁？这边没有施压谁，这边在说不要施压爱死的小灰，我不会施压爱死的小灰，我会好好的，对。送口罩封口，没有人封得了我的口。谢谢口罩。好，我出门会好好戴口罩，什么都不说，什么都说。谢谢新之冠，好好照顾他，好好照顾他，会好好照顾粉丝们的，谢谢大家。然后我没有说你们不能去到处浪，你们还是可以到处浪，这样我就有八卦可以听，还不错吧。谢谢枫叶，谢谢变成新鲜柠檬的枫叶。八卦是封不住的，在对于你们的现实动态什么的都蛮多八卦可以看。对，不会是啊，我真的是 free man， 是来林一这边浪，去浪没关系，八卦比较重要。当然，我想，对啊，反正我的粉丝去外面浪，也就是去外面浪。啊，我不敢去。你们说不敢去还是会去啊？啊，每次打开都还不是看到那些人，虽然说不会去还是会去。
这样你们知道我为什么每次都熬夜到凌晨几点，就是因为有很多东西可以让我打发时间。没浪过，哦，我看到金佑，是不是金佑买了 AKB 的那个福袋，然后抽到了 Zuki 的那个。早点睡觉好吗？好，反正限动可以滑超久，反正限动真的是蛮多的。Hello 咪索索 ，Hello 咪索索，凌晨奇怪的对话就好了。熬夜是不好的，熬夜不好，我知道熬夜不好。他说比较辛苦，辛苦了，现在有二期可以打发时间，对，大家都可以打发时间。没中剧场票，哭哭。可是我觉得那个福袋还不错、啊，抽到的人都还不错的。可是我刚刚才很吃鸡，不要太早睡，早上才睡，好晚点睡。看谁不能熬夜，好的，不能的。浪 life 加了几层也蛮关注的嘛。什么福袋？没事。AKB 的什么福袋来着？那就这样，不然可以做一些更有意义的事。什么叫做更有意义的事？还有林少吃点鸡，我没有少，我是少吃蛮多的、啊。最近粉丝不是也在玩 Call of Duty， 好多爸爸关心。早点睡，早点睡，大家早点睡。不然天天就要把 DC 关起来，不让你们半夜聊天。拜拜各位，晚安，现在才加几的了，拜拜。一直拉人入坑，我没有，我只是想让 C 组的一起玩嘛，而 C 组就没有什么人啊。拜拜。辛苦啦，拜拜，谢谢爱死的口罩，谢谢，拜拜。